昨天呢，我让女儿自己做饭，有很多人对我表示了不满，说这么小的孩子，我怎么好意思让人家去学习做饭的？何况为什么作为女孩子呢，学习做饭就是一定的呢？她说她现在40多岁了，没有下过一次厨房。小的时候呢，是她父母做饭，现在嫁人了呢，是她老公做饭，要么呢就是公婆做饭。有的时候呢，家里的饭吃腻了，她还会点点外卖，换换口味。所以呢，对她来说，从来就没有觉得做饭呢是女孩子必须要学会的事情，哪怕她以后生了女儿，她也不会要她女儿学习做饭，大不了呢吃外卖，或者是请个保姆来家里面做饭。她说女孩子的手呢就是女人的第二张脸，要好好的保养，所以呢要让她的孩子呢养成十指不沾阳春水的那一种。说看见我同意我女儿学习做饭呢，她就真的是不打一处来，说我的思想古板，她都有一种巴掌伸不进屏幕的无力感。姐妹可能是想法不一样吧，我是觉得女孩子呢总会长大吧，长大以后连做饭都不会，那以后嫁人了娶回去干什么呢？总得有一个一技之长吧，别搞得到时候嫁不出去，我还得养他们一辈子。何况呢，学习做饭也不是为了我好啊，这是为了他们自己好呀。自己长大了之后呢，工作了之后也可以自己学着做饭，等放假了再偶尔给我做几顿饭吃，这样的话呢，不是挺好的吗？你说请保姆做饭或者是吃外卖什么的，这一个月算下来要花多少钱啊？我想没有几家可以做得到吧。反正呢，我是觉得学习做饭这件事情呢，对孩子来说只有好处没有坏处。再说了，做饭呢也是我女儿自己提出来的呀，多让他们尝试一下新鲜事物不是很好吗？是不是？反正呢，做的对的事情呢，我就不会反对我女儿去做。这几天啊，女儿一直都在咳嗽，本来呢，我还想着过几天自己就会自愈的，结果呢，谁知道咳的那个次数啊，反而是越来越多了，我都服了。我一开始的时候呢，还感觉可能是因为近段时间吃这个蛋白质吃的少了吧，可是呢，转念一想也不对啊，这隔三差五的吃鸡蛋的，有时候呢还吃肉，怎么可能会这个样子呢？我看啊，就是吃饱了没事玩水玩的生病了吧。这么大的人了，真的是一点都不让人省心。人家3、4岁的都懂得照顾父母了，我都没有指望他们这样对我，只是希望他们不要给我添堵就好了。可是呢，女儿偏偏要这样和我对着干，真的是要把人给气死了。看着女儿这样，很纠结要不要给他们吃药。可是呢，这说到底啊，也只是一个很小的感冒而已。想了想，还是算了吧。毕竟呢，老话也说过了，是药三分毒，吃多了也不好。何况呢，这个吃了一次呢，就少一次，以后呢就要少吃一次了。所以呢，还是去超市里面买点好菜来炒辣椒给我女儿吃一下，给他们吃了出一点汗，说不定呢他们的咳嗽反而就好了呢。到了超市之后呢，本来想着买点豆腐的，拿辣椒一炒，这样的话呢又好吃又下饭的。但是这个豆腐啊，感觉太贵了。以前的那个豆腐比较便宜，2毛钱一块，现在都看不到了。后面呢，我看了一下，发现还有一种很大的那种千张豆皮，4块钱一包，价格上面呢，我感觉还挺贵的。可是呢，我拿在手里掂量了一下，还是蛮重的，估计可以吃一个3次吧。一次算下来呢1块多，这样的话呢，我还是可以接受的。反正呢，也是为了女儿，就拿了一包。买完这个呢，就回家来了。家里面呢，反正还有昨天剩下的那一半没炒的西胡瓜，等一下再炒一个这个豆皮就可以了。简简单单的2个菜也是很不错的。到家呢，拿了一点辣椒，这个辣椒啊都没有剩多少了，改天再去孩子太婆那里拿一点才行。虽然说呢，现在超市里面的辣椒呢也卖得特别的便宜，但是呢，能省一点自己的钱算一点。把这个辣椒蒂呢给它全部弄掉，然后呢把这个豆皮啊给它撕开，拿出来，然后端过去开始洗菜。一开始呢，我还以为这个豆皮啊是特别完整的一大片呢，结果呢，谁知道好几片在里面。我数了一下，一共是4片，就放了2片改天吃吧。这些菜呢，就给它随便的搓一下，就可以端过去开始切菜了。先切的这个西胡瓜，切完了之后呢，给它装起来，再来切这个豆皮。还好我聪明，知道给它叠起来切，要不然啊，估计都要散架。切出来的丝丝呢，是非常的好的。这个辣椒呢，也给它切了装起来，拿了2个大蒜籽，给它剥皮切开，就开始炒菜了。先炒的这个西胡瓜吧，油热了之后呢，给它倒进去，随便的翻炒一下，放点盐和酱油水就可以装出来了。再来炒千张，辣椒呢丢进去，千张呢也给它丢进去，扒拉一下，放点盐啊、酱油啊，给它煮一下就可以装出来吃饭了。女儿说这个千张呢不是特别的入味，我说这个玩意呢就是这个样子的，不管怎么炒都是不入味的，可不是我的技术不行。女儿说她知道了，但愿她是真的相信了吧。
如果他们怀疑我的厨艺的话呢，我可是真的要生气的。